欧式城堡风格，门口还有各种可爱的造型娃娃。位在高雄同协路上，七楼豪华的白色建筑物，这里是维格饼家，招牌糕点是凤梨酥。现在建筑物上贴了一张醒目的告示，公开标售。本栋厂房1794坪，生产、物流、长照、仓储，上网查询投标资料，土地是属于乙种工业用地，标售底价2.8亿，土地面积373.59坪，相当于一坪将近75万。这间知名饼店主要是做观光客的生意，而它的地点呢，旁边就是爱河，再过去就是美术馆。维格饼家的观光工厂里面有门市、凤梨酥 DIY 教室，还有餐厅等等。前几年陆客团到高雄，游览车一车接着一车来，整间店满满都是人，但是现在盛况不在。他这边都是现在观光团的生意，这里买一些伴手礼。现在就是因为旅游业疫情的关系，所以生意就不好，可能就是要卖。维格饼家高雄观光工厂要卖，附近的房仲认为有兴趣的买家应该不少。像他可以做一些像安养中心啊，或是大型卖场啦、啊，这些都是可以做的。因为这几年的话，在这个地方有成交的都是比较零星的小土地，那要像他300多坪的土地是比较少见的。记者询问维格饼家北部总公司，在截稿前尚无回应。维格饼家是要就此退出高雄市场，还是另有规划？对于喜欢他们家糕饼的消费者来说，肯定很关心以后在高雄还能不能买到这香酥软甜的招牌凤梨酥。三立新闻黄大卫、何振凤高雄报道。